已经彻底跑完，应该行。对啊，我看那个地图是鸳鸯湖就在眼前。这是鸳鸯湖啊，我可能岔路落，坐底落来啊。鸳鸯湖就在眼前。哎，阿伯，跋山涉水。全峦七丘之山，路况不怎么好啊！全峦七丘之山的断崖处。雪白山林线的断崖处，iPhone 的套子。莫寻外口哦，莫假寻出去哦。这落是无桥啊，我落去进去嘛。就在眼前。其实他们有一点哈，鸳鸯湖今天的水是还是蛮大的。他们有的是看到后面那个，后面那个是，但是其实它前面这一后面那个是源头，哎，这个是这个下面也是一大片，哎呀，火水它大头顶头遐绿色哦，莲花水水面，对，然后水较大，啊，那顶头遐已经就真少，下面只一规群足大群嘞。刚刚有山友说，哎，这个在那里，啊，恰是前面这边。没有，我们鸳鸯湖还要再走出去，走出去，对，啊，走出去也来搞一点喽。司马公子大封闭。鸳鸯湖就在眼前。我可能岔路，走在老路呀。鸳鸯湖大自然的，像那几个植物，天然的。鸳鸯湖的源头，见到水深，来去逛鸳鸯湖啊。我这个泡茶哦，开始叫做林姐嘛，哦，开始进入大队。Thank you.
司马库斯登雪白山下鸳鸯湖，值得一游啊。